鲍比目前已经收养了不下10种凶猛鱼类，可最近他才知道这世界上还有一种非常奇怪的石头鱼。这种鱼身上有着13条毒刺，随便一击就能置人于死地。作为佛州街溜子的鲍比当然不会错失机会，但他同时了解到石头鱼是咸水鱼，可自己家中只有淡水鱼池，没有专业设备来饲养，让鲍比有些失望。但很快事情就迎来了转机。通过查阅大量资料，鲍比发现一种和石头鱼很像的鱼类，不仅有着相似的外观，甚至连毒性都差不多。难能可贵的是，这种鱼居然是微咸水鱼类。更巧合的是，鲍比上个月为了饲养蛙鱼，特意制作了一个微咸鱼缸。种种条件表明，这就是给鲍比量身定做的稀有观赏鱼类。但由于致命的毒性和当地不明确的法律，鲍比猜测找到这种鱼类的可能性比较小。抱着试试看的态度，来到了一家较大的水族馆内，转遍了水族馆也没有找到，店老板甚至连听都没有听过。没想到刚刚燃起的希望马上就破灭了。就在鲍比一筹莫展之际，他突然在网上搜索到了一家出售这种鱼的网店，可还没等他高兴几秒，就再次被现实给了沉重一击。店内仅有的几条石头鱼早就售罄，难道鲍比真的不能如愿得到梦寐以求的石头鱼？经不住诱惑的鲍比还是在网店购买了几条观赏鱼。几天后，鲍比就收到了快递，马上就迫不及待地给我们来个开箱展示。打开箱子后，就看到鱼儿被分类装袋，随手拿起第一个袋子，里面是一条小河豚宝宝，拿在手里后简直是非常可爱，相信没有哪个人能不喜欢这么萌萌的宠物。第二个袋子看样子应该是一条鲶鱼，修长的黑色身体上还有着长长的白色花纹。拿出第三个袋子后，让鲍比有些惊喜，只见里面隐约是一条粉色小鱼，迫不及待地打开将它捞出来，发现这种鱼有着半透明的身体，身上的鳞片却是金黄色。但更让鲍比惊讶的是，这种鱼竟然没有眼睛，原来这种鱼叫盲眼洞穴鱼。鲍比猜测它们因为生活在没有光线的洞穴中，在漫长的进化中就失去了眼睛。由于特别稀有，鲍比一次性就购买了3条，很快拿出第4个袋子，这次同样也是一条鲶鱼，不同的是身上花纹更加漂亮，有点类似美洲虎鱼的斑纹。此时箱子内还剩下最后一个较大的袋子，鲍比也对这个袋子内的鱼货充满了期待。这条鱼的外观长得和恐龙有些像，看样子至少在地球上生存了几千万年，光是这鱼鳍看着就非常的霸气。又经过了几天的漫长等待，鲍比终于收到了第2份快递。这次箱子的重量也超过了鲍比的想象，看来这次绝对有非常意外的宝贝。将第一个袋子拿出来后，也是一条小鲶鱼，这种鱼来自于亚马逊河，成年以后体型巨大并且好勇斗狠，不过现在还是婴儿状态，鲍比也不用担心它会吃掉其他鱼类。第2个袋子内的鱼货更让鲍比意外，这些鱼身体竟然是透明的，细长的身体甚至都能看到它的内脏。第3个袋子内是一条亚洲红尾鲶鱼，杏黄色的身体，颜值也是非常高。再把第4个袋子里的鱼放到鱼缸后，鲍比就赶忙拿出了一条装着瓷鲷鱼的袋子。这条瓷鲷鱼体型已经非常大，在袋子内几乎不能翻身，它有着巨大的背鳍和红色金色的斑点，绝对是观赏鱼中的颜值上等货。箱子内剩下最后一个袋子，又是一条硬通货，这同样也是一条鲶鱼，成年后体长可达2米，并且会主动攻击人类。作为喜欢饲养食人鱼类的鲍比当然不会错过。再把购买的这些观赏鱼都放到鱼缸后，鲍比再次收到了第3个快递。这个箱子很小，估计没什么好货，但当他拿出第1个袋子后就有些惊讶，这是一条白化的战船鱼，目前看虽然体型已经不小，但跟成年后比起来简直还是个婴儿。当然一条金色的红尾鲶鱼也是鲍比不能错过的鱼类。虽然经过了半月的努力，鲍比收到了不少观赏鱼，但他心心念念的石头鱼却始终没有着落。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鲍比在某种特殊的地下网站上找到了一个拥有这种鱼的网友，经过一番讨价还价，最终鲍比以700美元的高价购入。由于网站的特殊性，鲍比也不敢使用银行卡付款，最终选择了使用比特大饼来支付了费用。给一个完全陌生的人付款，让鲍比有些担忧，万一这个人不发货，内部人财两空啊。果然事情如鲍比担心的那样发生，在焦虑的等待了1个半星期后，鲍比没有收到任何快递。而由于付款的特殊性，鲍比也不敢报警追究。然而就在他准备自认倒霉，打算重新捕鱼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家门口收到了一个快递盒子，但盒子上却有一个危险品的提醒标志，这瞬间让鲍比神情紧张起来。为了安全起见，鲍比还特意穿上了防辐射服。全副武装后，鲍比决定对它进行开箱，可打开后只看到一对破旧的牛皮纸，这顿时让鲍比心凉了半截。拿掉牛皮纸后，发现上面还有一张纸条，提醒鲍比绝对不要用手触摸这条鱼。想必箱子里的这个铁罐子内就装着一条剧毒的石头鱼。小心翼翼地将铁罐子拿出来，晃了晃，果然听到里面有水声。打开盖子后，发现里面还包裹一层塑料袋，不得不说卖家还真贴心，壮着胆子将袋子提起来，发现里面果然是一条石头鱼。兴奋的鲍比瞬间手舞足蹈起来，再次缓慢且小心地将石头鱼从袋子中倒出来。这条鱼不仅外观很像一块石头，两侧还有着巨大的鱼鳍。在观察了一阵后，鲍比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他竟然徒手将这条剧毒鱼捞了起来。鲍比也正式成为近距离触摸石头鱼的第一人。这条鱼的背刺上含有剧毒，如果不小心被刺中，可能会在1小时内死去。很快，鲍比就将它放到了室内专用的微咸鱼缸内。刚进入鱼缸，这条鱼就把自己伪装了起来，但它的尖刺时刻准备着给游过来的食物致命一击。几天后，等石头鱼适应了新家后，鲍比随意抓了几条小鱼投喂给石头鱼。该说不说，这种鱼不但伪装厉害，甚至连出击速度都快到难以捕捉，只一个瞬间就把小鱼一口吞下。